欢迎回来。国家主席习近平周五晚间在北京以视频方式会见欧洲理事会主席米歇尔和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这是双方时隔15个月之后再次视频会见。习近平表示，希望欧方形成自主的对华认知，奉行自主的对华政策，同中方一道，共同推动中欧关系行稳致远。有观察指出，在新冠肺炎疫情尚在蔓延、世界经济复苏艰难曲折、乌克兰危机又接踵而来的情况下，时与势都呼唤中欧就重大问题加强沟通，发挥建设性作用。在视频会见中，习近平指出，中欧有着广泛共同利益和深厚合作基础，中方对欧政策保持稳定连贯，希望欧方形成自主的对华认知，奉行自主的对华政策，同中方一道，推动中欧关系行稳致远，为动荡的世界局势提供一些稳定因素。习近平强调，中欧要做维护世界和平的两大力量，以中欧关系的稳定性应对国际形势的不确定性，要共同抵制阵营对抗思维复活，反对制造新冷战，维护世界和平和稳定。在经贸领域，习近平指出，中欧要做促进共同发展的两大市场，以中欧开放合作推进经济全球化深入发展。中国将坚定不移深化改革，扩大开放，欢迎欧洲企业来华投资兴业，希望欧方为中国企业赴欧投资发展提供公平、透明、非歧视性的环境。习近平还强调，要以中欧团结协作应对全球性挑战。米歇尔和冯德莱恩表示，中国是世界上的重要一级力量，欧方高度重视中国的国际地位和作用，重视发展对华关系。当前国际形势下，欧中加强对话合作非常重要。欧方重申坚持一个中国原则，期待同中方坦诚交流。双方就乌克兰局势交换了意见，欧盟领导人介绍了欧方有关乌克兰危机的看法和主张。习近平强调，中方对乌克兰局势走到今天这一步深感遗憾。中方在乌克兰问题上的立场是一贯的、明确的。中方始终站在和平一边，从事情本身的是非曲直出发，独立自主作出判断，倡导维护国际法和公认的国际关系基本准则，坚持按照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原则办事，主张共同、综合、合作、可持续的安全观。习近平阐述了对当前形势下解决乌克兰危机的几点意见：一要坚持劝和促谈；二要防止出现更大规模人道主义危机；三要构建欧洲和亚欧大陆持久和平；四要防止局部冲突扩大化。中欧要致力于管控局势，防止危机外溢，特别是要维护世界经济体制、规则、基础的稳定，增强人们的信心。双方可以就此开展协调和合作。双方领导人认为，此次会见开诚布公、坦诚深入，增进了相互了解，也达成了不少共识，同意继续加强沟通交流，开展协调合作。此次视频会见是中欧领导人时隔15个月之后再次视频会见。2020年12月30号，习近平与欧盟领导人举行视频会晤，当时参加会晤的还有德国时任总理默克尔、法国总统马克龙。中欧领导人赶在2021年新年到来之前宣布中欧投资协定谈判如期完成。然而，进入2021年之后，中欧之间陆续发生了不少事，谈成的大事也尚未开花结果。在今年的会见中，习近平指出，中欧关系在挑战中实现新发展，中欧合作在困难中取得新成果。据央视时政新闻眼梳理，在周五晚间的视频会见中，习近平至少4次提到“自主”这个词。中方对欧政策保持稳定连贯，希望欧方形成自主的对华认知，奉行自主的对华政策，同中方一道，共同来推动中欧关系能够行稳致远。加强欧洲战略自主，实际上也是欧盟自身的追求。去年10月15号，欧洲理事会主席米歇尔在同习近平通电话时就提及，近期国际形势的发展演变使欧盟和成员国更加认识到增强战略自主的重要性。为推动经济复苏，欧盟还提出了开放性战略自主经贸政策。我们看到，只有当欧洲坚定地站在我们说多边主义，坚定地站在合作的一面，我们才能够看到它的这种在国际舞台上重要性的凸显。我想这一点也是习主席提出自主这样的
希望或者说我们看到欧洲未来发展的一个战略方向之要义。德国之声电台援引智库机构欧亚开放社会基金会执行主任施瓦策的观点指出，欧洲从好几个方面需要中国：一是贸易和投资联系，另一个共同利益是欧洲、中国和美国都需要相互合作来应对全球性问题。法国国际广播电台在报道中指出，欧盟方面透露，如何从新冠病毒大流行中复苏，仍然是中欧之间一个共同的优先事项。这次欧中领导人讨论了在疫苗接种和重新开放经济方面的合作。欧盟还确认在世界卫生组织框架下与中方展开更广泛的疫情防控合作。当前全球的经济面临着严重的不确定性，在这样的一种背景下，这样的伙伴的战略意义其实是进一步凸显了。所以只要我们能够克服我们说不用政治去绑架经济，不用泛化的安全概念来绑架经济，那么未来中欧的这种合作的前景是越来越广阔的。乌克兰危机让欧洲面临2战以来最严重危机，也给全世界带来战争的阴霾。中欧坚持对话合作，世界的和平与稳定也多一份希望和保障。实际上，中方在乌克兰问题上的立场是一贯的、明确的。在前不久与美国总统拜登视频通话时，习近平也阐述了中方处理乌克兰危机的一些大的原则，其中重要的一条是从事情本身的是非曲直出发，独立自主做出判断。如果大家都朝着这样的一个方向努力的话，我想首先这是一次战略机遇，中欧能够共同凝聚对一个什么样的合理的、开放的、包容的国际安全结构的一个共识。这我想对于国际无论是欧洲的安全结构还是整个国际社会的安全，都是一个正面的我们说一种力量。此次会晤前，一些西方舆论，特别是美国方面刻意带节奏，渲染中欧关系出现紧张波折，还试图用乌克兰问题绑架中欧关系。美国消费者新闻与商业频道周三援引消息人士的话称，欧盟将通过此次会晤要求中国在俄乌冲突中保持中立，不去支援俄罗斯。还有欧盟官员称，此次会晤是欧中关系的决定性时刻。对此，有分析指出，如果欧方把中国对俄乌冲突的态度和立场与中欧关系未来挂钩，那样既不理智也不合理，更不利于中欧之间互信与合作。欧洲应该认清形势，不要被美国带节奏。当务之急，中欧应该设法寻找更多应对冲突影响的共识，尽快通过合作实现停火止战。值得一提的是，在中欧领导人此次视频会晤前，美国总统拜登刚刚结束欧洲行，与欧洲多国领导人密集会谈。拜登于3月24号在比利时首都布鲁塞尔参加北约领导人会议、欧洲理事会和7国集团峰会，随后又前往乌克兰邻国波兰，与波兰总统杜达会晤，希望借此行彰显美国和欧洲盟友在乌克兰问题上大团结。然而，对欧洲来说，俄罗斯是搬不走的邻居，美国要求欧洲摆脱俄罗斯的控制，却令欧洲陷入能源和粮食等安全危机。环球时报社评指出，华盛顿的政治操弄让国际局势更加复杂，因为美国的战略利益很大程度上需要牺牲欧盟来成全。对此，欧洲亟待明确自身利益，形成自主认知，奉行自主政策，不能轻易陷入新冷战的泥淖。好，相关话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张思南。张先生你好。国家主席习近平1号与欧洲理事会主席米歇尔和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进行视频会议，特别希望欧方形成自主的对华认知，奉行自主的对华政策。对两个自主的特别强调有何深意呢？主持人好，对于习近平的讲话，我有以下2点体会。第一，以文明的高度看待中欧之间的现在与未来，体现了对2个文明之间共性的深刻理解。经过1个世纪的残酷厮杀和社会演进，欧洲文明逐渐抛弃了社会达尔文主义和大国沙文主义，开始将多边主义置于全球治理的核心。另一方面，基于现实的国际因素，欧洲也处于一个尴尬的境遇当中。这便是我想讲的第2点，呼吁中欧团结协作，体现了中方对于欧洲能最终实现独立自主的期待。不难发现，无论在俄乌冲突、新冠疫情全球大流行、对外经济战略，亦或是自身的国际定位上，
欧洲都似乎受制于某种外界的撕扯。以中欧投资协定为例，7年35轮谈判，历经千辛万苦，却因为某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政治因素而被冻结。这背后很难说没有美国的压力使然。所以我们看到视频会议中提出，希望欧方形成自主的对华认知，奉行自主的对华政策，同中方一道推动中欧关系行稳致远，为动荡的世界局势提供一些稳定因素。欧洲的尴尬根源，除了我刚才提及的现实的国际因素，还在于欧洲自身的心态上的摇摆。欧洲谋求多边主义的国际政治经济新秩序不假，但与此同时又割舍不下借由大国间博弈、权力政治，以此来为自己谋求摆脱受制于人的地位。于是欧洲在对外策略中难免呈现出一种割裂与混乱。欧洲需要想清楚的是，欧亚大陆间的合作与跨大西洋的合作是否一定要2选1？而如果一定要2选1的话，又究竟哪一边更能促成欧洲自身所期待的未来？某种意义上，习近平将与欧洲的沟通提升到文明的高度，十分高明，天然地去掉了国与国之间的政治与意识形态分界线，将中欧带入一种完全不同又更具共性的认知逻辑之中。文明是有属国的，但又超越了边界，这本身就是多边的意义所在。在文明的大范畴之下，无论是气候问题、新冠疫情，还是其他一系列跨国界问题，也就都有望得到最终的妥善解决。那您如何看待中欧在乌克兰冲突问题上的意见交换？习近平在视频会议中就当前形势下解决乌克兰危机阐述了4点意见。第一，劝和促谈表明了中方对于乌克兰冲突问题的原则态度。事实上，自冲突以来，中方的态度一直如此。此次中方在中欧高峰视频会议上再次声明这一点，也令某些国际媒体的恶意揣测不攻自破。正如习近平所言，和谈是避免局势紧张升级的唯一可行途径。与此同时，为了和谈得以成型，国际社会也必须开辟空间，不能火上浇油，激化矛盾。这就要求欧洲方面不能将对俄罗斯的制裁从一种基于博弈的政治工具，无所顾忌地变为狂热的政治正确，对俄罗斯社会乃至是全体俄罗斯人民，甚至是动物和植物、文化与艺术进行隔绝和打压，这只会助长仇恨，无助于问题解决。第二，防止出现更大规模的人道主义危机，体现了中方对于冲突问题多角度的关注。宏观意义上，乌克兰冲突是大国间博弈的悲剧，但就微观而言，乌克兰危机更是成千上万乌克兰民众的家破人亡，是一座又一座乌克兰城市化为灰烬。第三，构建欧洲和亚欧大陆持久和平，不妥善解决欧洲的安全需求，美国的离岸平衡便会持续存在，俄罗斯难以融入欧洲，而不妥善解决俄罗斯的安全需求，欧洲也将持续面临一个不满甚至是愤怒的俄罗斯。欧洲的稳定与繁荣始终笼罩在阴影之下，欧洲再怎么将自己与美国绑在一起也是徒劳。第四，防止局部冲突扩大化，这点无疑是习近平从国际主义角度为乌克兰问题的解决设下的路径底线。不能把全世界都捆绑到这个问题上，更不能让各国老百姓为此付出沉重代价。全球化的连接为的是人类共同的繁荣与发展，而不是为了去实现某些国家的目的而去绑架其他国家，更不能把世界经济政治化、工具化、武器化。事实上，欧美对俄罗斯的制裁早已产生了严重的外溢效应。在此严峻局势之下，中欧需要站出来，也必须站出来，既是为了保全人类文明来之不易的世界经济格局，也是努力探索新的国际治理体系，从根本上避免当前这种基于零和博弈的国际危机再次上演。好，谢谢张思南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好，来关注乌克兰局势。俄罗斯国防部证实，俄境内临近乌克兰边境地区的一处石油设施周五遭乌克兰军用直升机袭击，这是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俄罗斯首次报告其领土遭遇空袭。对此，乌克兰方面既不确认也未否认，让事件本身更加扑朔迷离。那么，到底是怎样的直升机能够突破俄军防空系统，还能全身而退？此次袭击对于俄乌局势将产生怎样的影响？
来看报道，俄总统发言人佩斯科夫称，相关袭击已向普京总统汇报。据悉，这也是俄罗斯本土首次证实遭到攻击。对于俄方将此事归咎于乌克兰军方，乌克兰外交部长库列巴当天表示，由于尚未掌握所有信息，他对此事既不确认也不否认。乌克兰国防部发言人莫图兹亚尼克也表达了同样的意见。乌冲突之前，大家判断乌克兰可能只剩下不到40架米24。但是这些米24在12年之后，它实际上进行过升级，主要还是增强了夜间作战能力，加装了我们说使用西方技术的这种自卫系统。那么主要呢是用来干扰敌方的红外导引头的单兵便携式防空导弹。除此之外呢，有些外界认为呢，它其实也装上了包括西方提供的像卫星中继导航系统。另据《纽约时报》周五援引美国官员的话称，拜登政府将与盟国合作，向乌克兰提供苏联制造的坦克，以加强乌东部顿巴斯地区的防御。报道称，这是美国自俄乌冲突以来首次向乌克兰移交坦克，或也标志着这场持续5周的冲突进入新阶段。法新社报道称，进入实质性转让程序的并非坦克，而是步兵战车，来自捷克一家公司，原本属于东德所有，在上世纪90年代被德国政府转手给瑞典，之后又被转售给一家捷克公司。而在此前，美西方向乌方提供的是体积更小且容易携带的防御性武器。随着冲突的持续，美方防御性武器的定义变得更加灵活。同时，美国国防部当地时间周五宣布，美国将再向乌克兰提供价值3亿美元的军事援助，包括激光制导火箭系统、无人机系统、战术安全通信系统、车辆弹药、医疗用品和实地设备等。这也意味着，自拜登政府上台以来，美国现已承诺向乌提供价值超过23亿美元的军事援助。而另一方面呢，西方一直也不能够向乌克兰提供这种大型的，比如说作战车辆啊，或者其他的一些这种高价值的技术兵器。这个过程，一个是西方担心跟俄罗斯陷入冲突，还有一点就是这样的兵器交到乌克兰的部队手中，它还有一个转换训练的过程。但现在乌克兰明显没有这个时间。美西方对俄罗斯经济发起了核打击规格的制裁，但目前俄罗斯没有发生预期中的大崩溃，反而是在俄季初以卢布结算油气以及卢布锚定黄金后，最近卢布猛涨。对于欧盟国家而言，到底要不要用卢布买俄罗斯的天然气，成了一个无法回避的选择题。欧盟委员会呼吁成员国要团结，而现实证明，欧盟内部并非对外所说的那么团结。周四，俄罗斯总统普京签署天然气卢布结算法令，宣布周五起，非友好国家公司应当先在俄罗斯银行开设卢布账号，再经由此账号支付所购买的俄罗斯天然气。普京说，若不友好国家拒绝以卢布结算，那么俄罗斯也不打算做慈善。但周五，克里姆林宫发言人佩斯科夫表示，法令实际生效日期是从下一个结算周期开始，也不会追溯此前的订单。这意味着已经签署的订单将不受影响。预计4月下旬到5月份，新法案对不友好国家的天然气交货付款的影响将逐步显现。但佩斯科夫也表示，法案并非一成不变，未来也可能取消。路透社称，这一消息让欧洲市场松了一口气，欧洲天然气价格随之下跌。欧盟全部27国均在俄罗斯不友好名单中，同时欧盟国家1半以上的能源产品依赖进口，其中俄罗斯提供了41%的天然气、46%的煤炭和27%的石油。欧盟委员会周五喊话成员国不要接受俄罗斯的要求，称必须尊重商定的合同，但主要工业国对欧盟的呼吁不以为然。路透社报道称，不少欧洲买家和政府已经开始研究使用卢布购买俄罗斯天然气的方式。欧盟有3个国家，大概是100%天然气就依赖于俄罗斯，它离得比较近。那有一部分是50%以上依赖于俄罗斯，那极个别的、极少的就是使用比较少，也就是说，它需求方面是一个刚性的。我觉得欧洲在这个方面，欧盟它完全没有办法团结起来。欧洲每年消费约5000亿立方米天然气，俄罗斯供应的天然气在其中占比高达45%，约为2250亿立方米。美国上周五宣布将向欧盟出口额外的150亿立方米天然气，但这只是杯水车薪。
实际上，为了反制美西方的制裁，俄专门成立了总理领导的反制裁总部。俄罗斯能源蕴藏丰富，被认为是内在的反制力量。事实上，俄罗斯石油最近降价处理，西方石油巨头壳牌就一次性大笔购入。分析认为，俄罗斯方面的反制裁总部在西方加大施压的情况下，有可能对不友好国家随时断供油气。与此同时，欧洲正在承担制裁俄罗斯的阵痛。德国经济专家委员会警告称，德国和欧元区的经济发展也可能急剧恶化。委员会经济高参们还认为，今年德国经济可能增长4.6%，而现在他们将这一预测下调至1.8%。那俄罗斯它的经济具有相当大的独立性，那这个独立性方面，它就是对外的依存度比较低。对吧？它对外的债务，无论是内债外债都不高啊。它一天输往这个欧洲的天然气就有1个亿立方，对吧？那它差不多油价$60以上，它就基本上财政就很可持续了。所以呢，这个制裁那就非常明显了，到底是制裁的欧洲、制裁的美国，还是制裁的谁？越来越多的研究证实，通过制裁想解决乌克兰危机是缘木求鱼，对俄罗斯的打击也没有取得预期效果。中国人民大学重阳金融研究院周6下午发布《大杀器：美国对俄罗斯制裁评估与启示研究报告》。报告指出，自2014年至2022年4月1日的8年时间里，以美国为首的国家对俄罗斯实施了8068项制裁，超过了伊朗，成为世界上被制裁最多的国家。其中2月22号以来，新制裁就达5314项。制裁与反制裁对全球格局及世界经济产生深远影响。在研讨会上指出，美国和西方国家对俄罗斯的制裁以及俄罗斯的反制措施可谓是史无前例。那么值得注意的是，也有专家提到，本轮美国金融制裁遵循的仍是金融霸权和长臂管辖融合基础上的霸权逻辑，以其美元在国际货币中心的特殊地位为基础，将丛林法则和霸权主义发挥至极。报告指出，美国制裁无所不用其极，兵不血刃，以金融制裁为主，目标是要对俄经济毁灭性打击。但俄罗斯推出反制裁措施，也令美欧正在遭受反噬。从金融上，俄罗斯针锋相对，加速去美元化，美元地位动摇，美元地位的下降是大势所趋。国际货币体系需进一步完善。不可忽视的是，美西方与俄罗斯之间的制裁与反制裁大战严重冲击国际格局。40天的对俄罗斯的制裁数量，已经超过了过去40年对伊朗的制裁数量的总和还要多，甚至是对伊朗的1.5倍。这么大的巨大的规模，就是想把一个国家往死里整嘛啊。那么它而且覆盖到了对科技制裁、金融制裁、经济制裁啊、粮食制裁，还有甚至到了柴可夫斯基到猫，完全是非理性的。所以这样的制裁呢，我觉得我们应该去批判，在梳理的基础上、评估的基础上去批判，让全世界都认识到这种制裁啊，它非但解决不了问题，而且它会让问题变得更加的复杂，会在原本就非常残酷的这个冲突的基础上去火上浇油。更重要的呢，它还伤害了普通老百姓的利益。所以这样的一个事实呢，我们去把它揭批出来。好，新闻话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你好。对于2架乌克兰军用直升机越境袭击了俄罗斯边境城市别尔哥罗德的一个燃料库这件事情，您怎么看？确实，自从俄乌冲突爆发1个多月以来，我们见惯了俄罗斯军队利用军用飞机和远程导弹袭击乌克兰的军事设施与民用基础设施的画面，而乌克兰军队动用军用直升机袭击俄罗斯的基础设施的场景，这是第一次看到。在这种情况下，为什么乌克兰还能够派出2架军用直升飞机？那么第二，俄罗斯早就宣布已经完全掌握了乌克兰境内的制空权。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乌军的2架军用直升飞机为什么还能大摇大摆地从乌克兰境内起飞，如入无人之境地闯入俄罗斯境内数十公里，投下炸弹之后又从容不迫地撤离了？第三，这件事情发生时，俄乌冲突正在激烈进行当中，俄罗斯的海空防备力量应该处于高度戒备状态。这也就意味着，假如没有一定的电子干扰阵的配合，甚至是没有天上的卫星
提供信息与情报的配合，光凭乌克兰军队的这2架军用直升飞机是很难完成这一高难度任务的。那么又是谁在协助乌克兰军队实施电子干扰作战？谁为乌克兰军队提供了信息与情报？这些疑问的存在，也就再度证明了这场俄乌冲突的背景绝对不简单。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对这场战争的介入深度，可能远超外界的想象。那您认为乌克兰军用直升机越境袭击了俄罗斯这件事情，会对接下来的俄乌局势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呢？首先，我想澄清一点，由于俄罗斯与乌克兰正处于交战状态，这也就意味着双方都有权利进行攻击与自卫。俄罗斯军队可以袭击乌克兰的军用设施，而乌克兰军队也可以反过来袭击俄罗斯军方的燃料库。只要轰炸的对象不是老百姓与民用设施，不造成人道主义灾难，这件事情并不存在着什么道义与法律上的问题。那么其次，乌克兰军用直升机越境袭击了俄罗斯境内燃料库这件事情，只是自从俄乌冲突发生1个多月以来偶然发生的现象，而且是非常罕见。这种偷袭行为并不意味着乌克兰已经对俄罗斯的国土展开了全面的反攻，同时它对于俄乌冲突的战局走向也不会产生太大的影响。它的影响主要是属于心理层面的。一方面，偷袭的成功可以极大地提高乌克兰军队与国民的士气；另外一方面，也可以给俄罗斯军队与民众带来相当大程度上的心理冲击，让他们知道俄乌冲突的战火并非仅仅是在乌克兰的国土上燃烧，它偶尔也会燃烧到俄罗斯的国土上。尤其是在第一次偷袭成功之后，不排除接下来乌克兰军队还会在西方国家信息战与情报战的配合下，更多的偷袭俄罗斯的国土，打击俄罗斯境内的飞机场、军火库与燃料库。同时，俄罗斯方面也一早就放了话，假如俄罗斯的国家生存受到了威胁，他们将使用核武器进行反击。我个人认为，俄罗斯方面不可能会因为这次偷袭而终止俄乌和平谈判，也不太可能会因此而改变谈判的要价，因为在战场上相互攻击是一种常态，同时双方在战场上的攻击行为也都是在为谈判累积资本与筹码。有报道称，自从俄方宣布会从根本上减少对包括基辅在内的乌克兰北部城市的攻击之后，俄军大部队果然从这些地方撤离了。那您认为这对于俄乌局势来说究竟意味着什么？我认为这并不意味着俄乌战事的结束，相反，它意味着接下来俄罗斯军队会从全面出击变为重点进攻，死死咬住乌克兰东部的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2个州不放，并将这2个州当成跟乌克兰谈判的筹码，逼迫乌克兰在克里米亚以及成为中立国等问题上做出重大的让步。而乌克兰出于维护国家领土主权与尊严的需要，也势必会寸步不让，跟俄罗斯血战到底。其次，这也不意味着俄乌战事烈度的降低。我认为，在俄罗斯军队把拳头收回来，重点进攻乌东地区之后，俄军前一段时间面临的战场不利态势将会有所改观。因为乌东地区直接与俄罗斯接壤，俄军将不再面临严重的补给困难问题。同时，乌东地区有不少俄罗斯主义人以及亲俄武装的存在，再加上俄军在乌东地区本来就处于强势状态，这也意味着他们不会处于孤立状态。相反，前一段时间在乌克兰北部地区打得相对顺利的乌军，在乌东地区将会面临前所未有的困难。在俄罗斯军队集中优势兵力与乌东地区之后，乌克兰军队光靠美国与北约援助的单兵作战武器与游击战术，将很难收回乌东地区的被占领领土。这些也都意味着，接下来这场俄乌冲突的焦灼状态只会更加持久，战况只会更加激烈。好，谢谢刘和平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
香港第5波疫情持续，截至周六零时，香港新增4475宗确诊个案。过去1周，香港单日新增确诊病例都在1万以下。香港将于4月8号至10号进行全民新冠快速检测。周六，香港开始派发防疫服务包给市民，服务包中含20支快速抗原测试剂。而英国日前公布发现新型重组变异病毒株 X1。香港卫生防护中心表示，目前为止，香港本土并未发现输入个案中的复合病毒株，因而暂时对香港的威胁不大。目前，香港准备了350万份防疫服务包，每个防疫服务包中包括20个快速测試劑。周六起，香港陸續向市民派發，目標是在7天內完成派發工作。咁同埋好開心，我哋派咗俾啲居民呢，佢哋好多謝我哋，因為知道我哋全部都係義工啊。咁所以我哋眾志成城。香港有一些物業因年代久遠，沒有大廈法團，沒有居民組織，也沒有物業管理公司打理，被稱為3無大廈。政府派，你好，政府派送物資㗎？你好啊，民政處派物資㗎。有冇大人喺度啊？香港民政事務總署的數據顯示，目前香港有大約5000幢3無大廈。最大嘅困難係應該係我哋去揾到住客啦，咁同埋去分辨佢哋係邊一個單位咯。因為其實原來發覺入咗去呢，真係有好多係劏房嘅，咁變咗我哋可能要靠佢哋寫門上面嘅字啊，或者係啲電費單去揾到呢個層數究竟有幾多個單位，然後再分 A、B 去 mark 翻俾下一手同事咯。林鄭月娥與香港署理民政事務局局長陳基智下午到西營盤的3無大廈派發防疫服務包。咁我哋十分之有信心呢，喺7日之內呢，一定可以完成呢，派晒俾所有香港差唔多300萬戶嘅家庭。啲居民都好歡迎，覺得好鼓舞，亦都感謝特區政府，特別是感謝中央呢，俾呢啲物資我哋嘅。佢哋亦都話會好好利用呢啲物資嘅。4月1號起，特區政府取消對英國、美國、加拿大等9個國家禁飛令，讓滯留海外香港居民可有條件返港。香港居民回港後，若一直檢測呈陰性，在檢疫酒店住滿7天即可離開。而英國日前公布發現奧密克戎 BA.1 和 BA.2 的新型重組變異病毒株 X1， 外界擔心香港解除針對英國等9國的禁飛令，或引發新變種 X1 入侵。2週前，台空軍幻影戰機墜海，但目前事故原因尚未調查清楚。台軍方就宣布所有戰機已完成特檢，於本週5全面復飛。此外，美台勾連的小動作不斷。本週4，美國會參議院通過美國競爭法案，其中包含聲稱全面強化美國對台承諾等所謂友台條款。對此，島內輿論指出，所謂挺台只是美國慣用的說辭而已。如果民進黨當局將其當成一回事，就未免太天真了。島內綠營媒體炒作，周六一架解放軍殲11進入台西南空域，這是解放軍軍機連續第4天執行常態化巡航任務。值得指出的是，周五上午10時25分，一架解放軍運8遠距離支援干擾機進入所謂台西南空域，高度6900米。據悉，運8遠距離支援干擾機是一款用於電子戰的特種飛機，是中國人民解放軍高技術裝備體系的重要組成部分。首次亮相是在2019年的國慶70週年閱兵式。這款飛機可實施遠距離干擾，掩護航空兵突防和支援陸海軍作戰。而周4一共有13架次解放軍軍機出現在台西南空域，包括日間的1架次空警500、2架次轟6、4架次殲10、4架次殲16，以及晚間的2架次殲16。國防部新聞發言人譚克非大校此前曾表示，2021年以來，解放軍常態環台島組織轟炸機、偵察機、殲擊機等開展巡航，實際出動飛機架次比民進黨當局炒作的數量只會多不會少，目標十分明確，那就是以果斷行動回擊島內外勢力頻繁勾連、挑戰一個中國原則的惡劣行徑，堅決捍衛國家主權和領土完整，切實維護兩岸同胞共同福祉和台海地區和平穩定。譚克非還強調，捍衛國家主權安全、遏制台獨分裂行徑，中國人民解放軍義不容辭。民進黨當局草木皆兵，台軍事故頻發。3月14號，編號2017的台軍幻影2000戰機墜海，飛行員黃仲凱中校跳傘獲救。隨後，台空軍下達全面停飛令，並展開特檢。
周四，台防务部门负责人邱国正宣布，虽然失事原因仍在调查中，但鉴于特检已完成，所有幻影2000战机将于周五起全面复飞。周五下午，蔡英文到台空军新竹基地视察幻影战机全面复飞相关情况，但岛内舆论质疑，没有查清事故原因就仓促做出复飞决定，很明显是个草率的政治决定。失事原因呢，可以留着更长的时间呢去进行调查。台湾地区空军呢认为自己战斗机呢，本身的任务已经是很重了，如果是把50多架幻影2000长时间停飞的话，它的负担就有点承受不了了，所以就赶紧要让现有的50多架呢幻影2000呢复飞，以减轻呢 F-16和 IDF 战斗机的负担。另一方面，台当局以美谋独的小动作不断。上周四，美国《华盛顿邮报》刊登了台当局驻美联络人肖美琴的一篇文章，该文借乌克兰局势抛出一系列妄图改变两岸同属一个中国的事实的谬论。中国驻美国使馆双边处负责人朱海泉公参向《华盛顿邮报》编委会致信，驳斥肖美琴的谬论。朱海泉在信中称，台湾问题与乌克兰问题有本质区别，乌克兰是主权国家，乌问题是主权国家间的冲突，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台湾问题纯属中国内政。拜登总统3月18号同习近平主席视频通话时，再次重申美国坚持一个中国政策，不支持台独。所谓中国大陆威胁台湾根本讲不通，两岸同胞都是中国人，有着血浓于水的亲情。目前100万台胞在大陆安居乐业，家人之间为什么要相互威胁？大陆作为台湾最大出口市场和最大贸易顺差来源地，带给台湾同胞的只能是实实在在的利益和福祉，怎么可能是威胁？台湾问题不是所谓民主对抗威权的问题，而是分裂与反分裂的斗争。观察指出，肖美琴此时投书美国媒体，是受到美国国会参议院近日通过的美国竞争法案的刺激。除了提出拨款520亿美元与中国在芯片领域进行竞争外，这部法案还插手中国内政，强化打台湾牌。例如，将台湾地区明确为美国印太战略的重要一环，全面强化美国对台承诺，进一步支持定期对台军售，同时以更大力度促进台湾加入联合国等多边组织。该法案甚至还要求包括美国国务院在内的所有联邦政府机构停止对台使用台湾当局等称呼，并解除美国政府对美台官员直接定期交流的限制等。从美国竞争法案这个名字就可以看出来，它是透着浓浓的冷战思维啊。它把中美关系定义为竞争关系，因此呢，美国是不断加大对中国进行打压和遏制的力度。也正是在这种情况下，美国呢打台湾牌呢就越打越起劲了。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早前明确回应称，相关法案鼓吹开展对华战略竞争，充斥着冷战零和思维，与中美两国各界希望加强交流合作的普遍愿望背道而驰。中方对此坚决反对，将坚定捍卫自身利益。汪文斌还强调，美国怎么发展是美国自己的事。民进党创党元老、台湾时事评论员叶耀鹏则发文评论称，这项法案内容的范围和针对性均超过以往，一箩筐的所谓有台条款，每一条都违反一个中国的原则。但他也直言，所谓挺台只是美国惯用的伎俩而已，如果民进党当局将其当成一回事，就未免太天真了。美国竞争法案通过后，一些议员仍不满意，他们致函拜登政府，鼓噪邀请台湾参与印太经济框架。这些议员宣称，台湾是印太区域主要经济体，去年以1140亿美元的双边贸易总额成为美国第8大贸易伙伴，因此美国有足够理由把台湾纳入该框架。但有美国媒体指出，中国大陆去年与美国的贸易额高达7556亿美元，很明显，拜登政府不应捡了芝麻丢了西瓜。值得注意的是，周四美国贸易代表戴奇对拉台湾进入印太经济框架不置可否，而此前不久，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透露，拜登政府并没有考虑让台湾进入印太经济框架。德国之声电台评论指出，是否拉台湾进入美国主导的经济框架，核心是否符合美国的总体利益。但近年来，无论是特朗普政府还是拜登政府，对此的一致评估结果都是不符合。因此，即使民进党开放莱猪进口，也未能获得与美国进行实质性经贸磋商的机会。美国的用意呢是非常险恶的。那么他所提出来的所谓印太经济框架，
就是建立一套呢全新的，将中国大陆呢完全排除在外的印太经济体系。那么把台湾地区呢拉进来，就是以此呢切断台湾地区和中国大陆之间的经济联系。那慢慢的让台湾地区呢在经济方面是完全的融入到美国的体系里边，就和大陆呢越离越远。这实际上呢就是典型的制造的两岸分裂。